个人觉得可能应该可以，因为其实台北人往宜兰，尤其每逢假日都是塞车，那个雪隧都是动弹不得那种，那势必有一个多一个公大众运输来疏解这种塞车情况，应该也是不错啦。就是在周末的时候，他们那个雪隧真的很麻烦，就是全部人观光客涌进去，然后所以他们的那个如果他们要进出宜兰的话，如果周末就会很大的问题，所以如果我觉得。如果有经费的话，开到宜兰也没有什么不好。如果说能够延，就是加快时间到达，对我都很好嘛。我觉得如果是环评有过，然后当地民众有需求的话，我觉得对那个东部的发展应该是有助力的。就是平常去宜兰也是一两个小时可以到，那假如要花可能比较多的钱去坐高铁，好像也没有说对我来说是没有很必要。其实我之前也蛮常去宜兰，就也不会觉得很困难，所以假如又要盖这个，应该有点浪费钱。如果说你观光客的话更方便的话，我觉得效益会，你没有想到的效益会可能会更多。900亿，那就以长期来讲啊，100亿一年观光，那9年就赚回来了。各方面各项来评估啦，看流量啊、交通需求的人到底多不多啦，还有对环境造成的影响。到底划不划算这样子。因为宜兰它有观光嘛，那你这样才有必要。你如果说到乡镇那没人知道，那就没必要。我觉得倒是不必啦，因为如果到高铁站出来还有其他的交通工具可以到其他的目的地的话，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倒是不需要，这样高铁就变慢铁了。像有些高铁站有些中间距离就太近了，真的是要看需求吧，主要是需求导向。我觉得整个台湾岛就是，我觉得越方便，交通越方便，这样对大家都是好的。不是说因为有些县市可能人口比较少，或者是选票比较少，就不去理它。我觉得这样也不对。